一个简单寻常的病症，却迟迟找不出引发疾病的原因。他是怎么都不好，所有的药都用了都不好，最轻的一次了。当发现元凶竟是常被忽视的惯常行为时，一切已追悔莫及。如果要想治好呢，不光是用药，还得进行家长教育。揭开案例悬疑的背后，又有多少孩子隐藏于危险之中？人口栏目烟草调查特别报道，为您解答日常生活中不可不关注的问题。这天，首都儿科研究所附属儿童医院来了一个特殊的病人，一个名叫赵月然的七岁小姑娘。就是老咳嗽，老咳嗽老不好。之前，母亲刘海荣以为女儿只是因为感冒引起的小病，吃点药就能好。可是最终她却发现，一切并不像她想象的那么简单。她的症状和别的小孩感冒不一样，别的小孩感冒吃点感冒药就好了，她是怎么都不好。3月31号开始输液，所有的药都用了都不好了。刘海荣始终想不明白，为什么女儿咳了2-3个月，用尽各种药物都没有治好，这到底是什么引起的呢？因为不放心，他决定带女儿来儿研所呼吸科做个仔细检查。他呢就是以咳嗽为主，可是呢做肺功检查是正常的。既然肺功能是正常的，那么问题出在哪里呢？为了查明病症，经验丰富的医生又让孩子做了另外一项检查。我们给他做了一个气道的激发试验，说明他气道存在着这个高反应性，气道高反应性呢是哮喘的重要的病理基础。这个孩子呢有哮喘。哮喘，面对这样的结果，母亲刘海荣十分震惊。我没找到原因，因为我们没有装修，年龄算也不算高龄产妇，我生她的就说33周岁，35岁以上才算高龄产妇呢，也没有。赵金医生告诉我们，支气管哮喘是一种气道慢性炎症性疾病，常伴随着反复发作的喘息、气促、胸闷和咳嗽等症状，而且哮喘通常与多基因遗传有关。一般哮喘病人呢都有过敏体质，尤其是孩子啊，有家族遗传的这个过敏病史，可能呢是父母有哮喘，或者是父母有其他过敏性疾病，这是孩子遗传到了呢过敏体质。这就说明小月然很有可能是过敏体质，而且他的哮喘会跟某种过敏源有关，但是刘海荣却对此极力否认。我们家所有的人都没有过敏的症状，吃的还有就是空气什么的接触的东西都没有过敏的。刘海荣始终不相信女儿竟然患上了哮喘，但即便不相信，事实却已经摆在了眼前。为了找到小月然的过敏源，医生建议孩子再做一项皮肤点刺试验。经过检测发现，小月然的过敏源并不是通常会引起哮喘的动物皮毛、食物或者花粉，而是他最亲的人身边一种最常见的东西——香烟。抽烟，他爸爸抽烟，一天一盒，他一闻烟味就咳嗽。在沙发吃完饭抽完了，上厕所还得抽一个。他去过的卫生间，我们都是熏一跟头，没法进去。闻他那味儿，然后嗓子就使劲咳嗽。香烟呢，里面存在一些有害物质啊，像什么尼古丁啊，可以引起迷走神经的这兴奋，引起哮喘的支气管痉挛、哮喘发作。如果环境中的烟过多啊，就是可以呢对这个孩子的气道产生慢性的炎症。你呢，每次用完这个盖儿给打一吸。正是这种长期慢性的刺激，诱发了小月然的支气管哮喘发作。最终明白原委的刘海荣对烟草深恶痛绝。我真希望他把烟戒掉，真的希望，对他自己对孩子都有好处。原来我跟他说过让他把烟给戒，我都跟他说好几次他不改。哮喘病人啊，如果要想治好呢，不光是用药，还得进行家长教育啊，家长为了孩子还是戒烟的。爸，不要再抽烟了。通过这个故事，
也许大家对二手烟的危害有了一定的了解。我们期待小月然的父亲能够尽快戒烟，让孩子远离烟草过敏源，早日康复。除了小月然之外，到底还有多少孩子会处于二手烟的危害之中呢？为了调查这一问题，我们走访了几所学校。我爸爸在家里原来是在老吸烟老喝酒，他一过生日的时候呢，我就给他画一幅画，让他不要再喝酒不要再抽烟了，然后呢他还是不听。我姥爷从退休就开始抽烟，一直抽到现在。睡觉的时候要把门关上，不然的话那烟味进来就睡不着。然后他现在每次都是在窗台上那边抽，每次啊他那个烟味老飘到屋子里来，然后就特别难受闻着。除了来自家庭的二手烟之外，公共场所会不会也是二手烟危害的重灾区呢？我看见一些人，他们都在饭馆里抽烟，一边走一边抽，然后站在他们后面就很容易闻到烟味，特别呛。就是在超市的时候，就是有的人逛累了，他就会坐在休息椅上，然后就开始抽烟，然后就感觉很呛，很不舒服。抽，就像我奶奶上回她就碰见了一个人吸烟，然后就被呛得不行，差点送去医院。在采访中我们发现，青少年暴露于二手烟环境之中是一个十分普遍的现象。那么二手烟的危害究竟有多大？除了能够引发哮喘之外，它还会引发哪些疾病呢？带着疑问，我们来到了中国疾病预防控制中心，希望能够通过一个实验，看清一根香烟对15平米房间的空气质量究竟会带来怎样的变化。我们这个办公室里面，在没有使用任何空气净化措施的情况下呢，我们那个苯己值在80左右。在我们这个室内抽了一根烟之后呢，大概5分钟的时候，我们这个 PM2.5 的浓度呢已经超过800微克每立方米。仅仅一根香烟竟然就会让这一指标升高10倍之多，那 PM2.5 到底是什么？它又有怎样的具体危害呢？这个 PM2.5 呢，是空气动力学直径小于或等于2.5微米的颗粒物的总称。这种颗粒物呢，因为直径非常小，可以通过那个呼吸道进入下呼吸道，然后进入我们的肺部，通过那个气血交换呢，进入那个全身。因为 PM2.5 颗粒物的直径还不到头发丝的1/10，一旦吸入肺部，就会通过血液循环进入全身各个器官。如今，人们对室外的空气质量十分关注，却忽视了一根香烟便会让室内的这一指标在瞬间爆表的事实。而二手烟比 PM2.5 的危害还要严重得多。和室外的 PM2.5 的污染不一样，我们这个二手烟的污染呢，有这种几千种化学物质，其中69种是致癌的。如果我们长期生活在这样的工作或生活环境中，就会在不经意间患上多种疾病，肺癌、喉癌、口腔癌、心血管系统的疾病，比如说是冠心病、中风。他如果要是不吸烟，但是他吸了别人的二手烟，将来的肺癌呀、乳腺癌呀、鼻窦癌呀等相关一些疾病的风险就会增加。而正处于生长发育期的青少年，由于免疫力不如成年人，更容易遭受二手烟所带来的危害。据中国疾病预防控制中心2014年发布的《中国青少年烟草调查报告》中显示，72.9%的学生在家庭、室内公共场所、室外公共场所或公共交通工具中暴露于二手烟中。因为就等于说你自己就是除了自己一时快乐了，你根本没有考虑别人的感受。烟它从身边夺走我亲人的一个生命，然后我觉得是真的挺恨烟的。你们请不要再吸烟了，要不然会伤害自己也会伤害大家。爸爸，吸烟这件事情是百害无一利的，害人害己，你以后为我妈妈和为你身边同事想一想，请不要再吸烟了。
不用对他们说，请你们不要再抽烟了，这样才能有新鲜的空气，这样才不会污染环境。所以，我们要共同反对二手烟，抵制二手烟环境，希望能为我们的孩子营造一个健康安全的成长环境。我们也希望所有的烟民朋友能够珍爱生命，爱护家人，尊重他人。在我们的调查中，我们还发现，青少年暴露于二手烟环境只是烟草危害的一个方面，除此之外，还有更让人意想不到的事情。你们学校，我现在你看周围有抽烟的吗？有，下课的话会有学生去厕所去抽烟，然后真的就是，就有的是那个烟味，他回到班里就带着烟就进来了，然后他班里的老师就急了。比如说捡起一个烟头，然后呢抽。就是我们家楼下呢，因为朋友比较多，所以说他们有些就是因为社会的原因开始抽烟了，那么他也拉拢过我一起抽。有同学就是戒不了，烟也非常大。有的同学就外边的同学也是，就是可能他上课了，上一节课就出去抽一次，烟瘾特别大。据中国青少年烟草调查报告显示，19.9%的学生尝试使用过烟草制品，其中男生占30.1%。女生占8.7%，82.3%的学生在13岁及之前就尝试过吸烟，而经常吸烟的学生，也就是在每个月内吸烟超过20天的学生，占13.6%。由此可见，青少年主动吸烟的现象已不能被忽视，而且很多学生已经到了无法戒除烟瘾的地步。然而，让我们疑惑的是，到底是什么原因会让这么多学生主动接触烟草呢？如果这孩子的这个父母或者再长一辈有吸烟的话，那么他吸烟的几率也比较高。效仿父母和长辈的抽烟习性是青少年抽烟的一个重要原因，而除此之外，影视剧作品中的香烟镜头也是另外一个影响因素。有些电影里演过，就是有些特别伤心，然后就抽烟。看别人抽烟，然后就自己也跟着学着抽吧，然后就上瘾了，就接着抽了。然而，除了这两个原因，更重要的还是青少年自身的认知和对香烟的态度。这种就是什么时尚吧，特别酷什么之类的。所以追逐那新潮，然后就是说就是。觉得这个特别时尚，就是好奇呗。他们跟我说的原因就是，你瞧抽个烟多帅啊，别人也不抽，那么你自己很独特，那么你可以在这儿就是显摆的一种心态吧。就觉得这样，这是一种时尚或者一种酷，就是比如叼一根烟啊，就觉得很有，社会这种风流啊。正是学生之间这种虚荣攀比的心理，才会让他们对香烟跃跃欲试。然而，问题的关键在于，他们是从哪里得到的香烟呢？因为学生家长肯定不会给孩子香烟，难道他们是从售烟店里买到的吗？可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未成年人保护法》早已明确规定，禁止向未成年人出售烟草制品，只要向未成年人销售烟卷，都属于违法行为。为了调查这一问题，记者来到北京四环内的一所中学附近，看看学生们的香烟究竟是不是从售烟店里买到的。经过调查，我们发现，距离这所中学50米之内，一共有6家烟草零售店，大部分售烟点都与烟草专卖局签订了合同，并持有工商部门颁发的营业执照，而且店内有明确禁止向未成年人售烟的标志。然而，在距离学校门口仅仅5-6米的食品店里，却有另外一番景象。这边有没有学生过来买烟的呀？买烟呢、啊？没有学生吗？但是你们在这边学生很容易拿到烟呀。哎，你别，我收钱了，我一会儿找钱找错了，你知道吗？对吗？对，我一跟我说话，我那个不行了，你知道吗？你赶紧到其他地方去问。店主一直对记者的问题避而不谈。你别拍了，你别拍了，你那个，这不让你拍，我说不让你拍就不让你拍。我们学校旁边的食品店里有卖烟的。放学了以后，就是从学校出来了，外面抽抽烟。我们学校周围的商店里边有卖烟的。虽然我们无法证实食品店是否会向学生们售卖香烟，
但是这么近的距离，这么便利的条件，使得学生们对香烟垂手而得。如果他们想要抽烟，根本没有任何障碍。而中国青少年烟草调查报告中的一组数据，更是强有力地说明了这个问题。64.3%的青少年都可以在学校附近买到卷烟，80.5%的学生在过去30天买烟时，没有因为不满18岁而被拒绝。通过之前的调查，不管是青少年暴露于二手烟环境之中，还是青少年主动吸烟，我们已经看到了问题的严重性。烟草正在无形之中吞噬着我国青少年的健康。这时候如果吸烟的话，他身体呢就是已经就是开始造成一系列的危害，而且呢这些孩子们如果吸烟越早的话，那么他们这个成瘾的这样的可能性就越大，将来要戒烟呢也就更不容易。那么我们应该怎么办？如何才能保护我们的孩子远离烟草的侵害呢？一方面是对学生的健康的一种教育，同时呢让学生认识到这种吸二手烟的危害性，让他去影响家庭，影响他们父母。控烟工作的一个重点人群就是青少年，所以我们要加大烟草危害的这种知识宣传，特别是学校家长要以身作则。那么特别是我们强调医生老师啊，这个重点人群一定要做好这个控烟工作啊，以身作则来影响孩子。除了加强宣传教育之外，相关部门还要做好限制工作，以减少在电视、广播或互联网等媒体中出现烟草的影像镜头和营销广告。此外，通过强有力的政策行动保护青少年免受烟草危害也十分重要。从今年的6月1号开始，北京将正式实施公共场所控制吸烟条例。那么这个条例的实施对于我们公众进一步的了解我们以后怎么样在公共场所来控制吸烟，起到一个非常好的宣传和示范作用。条例还明确规定，中小学校和幼儿园周边100米内不允许售卖卷烟，如果向未成年人出售卷烟，将由烟草专卖部门对售烟点处10000元以上30000元以下罚款。国家烟草专卖局应加大对烟草零售店的监管，年健康。实际上，我们也呼吁所有的人呢，尤其对我们有吸烟习惯的人，应该真正的为我们的下一代、为我们的孩子去着想，为我们这整个社会去着想。因为我们的孩子他是天真无邪，是阳光的，他们的健康也就决定了我们国家的健康，我们下一代的发展呢，也就决定了国家的一种命运。自6月1日北京市控制吸烟条例实施以来，市民们的大力支持为全市公共场所的无烟环境创造了良好的群众基础。我们希望控制吸烟条例能够早日推向全国，进而保护更多的青少年和不吸烟人群。禁烟活动从我做起，保护他人，爱护自己，请不要吸烟。希望大家以后能多为别人考虑，在公共场合不要吸烟。携手控烟，拥抱健康，也拥抱晴天。我要找一个不吸烟的男朋友。妈，管好我爸买烟的钱，一定要每月少少少。爸，为了你的身体健康，请不要再吸烟了。特别想让我爸看到这个，再也不要吸烟了。希望所有的人就拒绝抽烟，身体健康。拒绝吸烟，拒绝二手烟。我介意，不可以，请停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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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介意，不可以，请停止。我介意，不可以，请停止。